目前，这次事故已经造成了39人遇难，192人受伤。在住院治疗的126名伤员当中，有12人病情危重，尚未脱离生命危险。2岁半的小女孩向伟一是最后一名被救出的幸存者。小依依的左腿受了伤，今天上午刚做完手术，眼下还处于观察期。父母已经双亡了，他的父亲的遗体大概是7点多，他的母亲的可能10点多钟才知道。铁道部今天拨款500万元人民币，要求所有医院免费救治伤员。现在伤病员住在医院里边的一律费用，都先由医院垫付，然后，最后的总账是铁道部来结。今天，心理专家开始对受伤旅客进行全面的心理援助。这些专家曾经参与过428胶济铁路和512汶川地震的心理援助，有着丰富的救助经验。评估一个，干预一个，干预一个，跟踪一个，要对这一个人负全责。另外，经过抢险，发生事故的路段今天早上恢复通车。在运行的68趟列车中，包括发生事故的第301次和第3115次列车。这些列车在通过事故路段时都减速慢行。铁路部门提醒，由于列车运行秩序刚刚恢复，有少量列车可能会晚点运行，希望旅客能够谅解。在这次事故当中，第301次列车司机不幸遇难，23名乘务人员也部分受伤。今天，本台记者发回了对第301次列车乘务人员的采访，列车长讲述了当时的惊险瞬间。大概到8点31分，车就是有紧急制动停车，然后车剧烈的震动，车内全部停电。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利用电台联系那个司机，联系不上。沈冰倩不知道，其实司机潘一恒在采取紧急制动措施时，胸口被列车闸把穿透，已经不幸遇难了。如果他没有说是拉紧急制动阀的话，估计我们这列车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，后果是无法想象的。事故发生后，第301次列车的23名乘务组人员中也有人受伤，但他们还是第一时间对旅客进行了营救和疏散。与此同时，在列车外面，素不相识的人们也在争分夺秒地上演着一场生命接力赛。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，就是这次723动车追尾事故所发生的地点。据我们了解，当时事故发生的第一刻呢，首先冲到现场的就是周边双榆镇双奥村的村民。在当时现场一片混乱的情况下呢，第一时间把这些伤员运出现场的就是这些普通的百姓们。当时看的时候，我们看上去一个悬挂在那边，就说到底是也顾不了这么多了，只把窗户打开，下面有没有人？有人的话就把它扶起来、拉起来。时间早一点，也是就是挽救的比较快一点。当时救了几个人？ 5、6个。